妇来了。热死了！你怎么不开空调呀？啊？不等你来吗？这没风儿，你这个破空调！你这车里是怎么？这空调一点都不凉快，我都要热死了，一会儿妆都花了。可能没交费吧。这车的空调还需要交费吗？媳妇儿，你觉得养台车这么容易吗？啊？你不知道到处都用钱，买车加油不需要钱吗？然后换轮胎需要钱吗？然后去 4S 店保养加换机油需要钱吗？还有这个车上路你不得买保险吗？买保险需要钱吗？到处都是钱，你以为很容易啊？那你为什么不提前交费呀？夏天都快过了。媳妇儿，我怎么知道天突然这么热呢？我也不知道这么热，本来我想交的了，关键是我没钱啊！关键是我没钱啊！这多少钱呀？去年呢是1800，那今年呢今年得2000吧？2800？对对对，这太贵了吧？今年那怎么办？我给你转钱，抓紧交上呀！天这么热，以后开车出去多热呀！那我给你转钱，你抓紧交上它。好好，媳妇儿，你多给我转。2800。转过来了吗？转了。好，交了，赶紧交。好，热死了。那媳妇儿，我把钱收一下，我给他打个电话让他交上啊。好。喂，刘经理啊，哎，我是小韩，对我这个车，你把那空调费给交一下啊。啊，我一会儿微信转给你。好。好了，媳妇儿，给转过去了，可以了，交费成功了。好，我给你开个市长。凉快了吧？哎，这才立马就凉快了。凉快了。嗯，等到明年的时候，记得提前把钱交上它。媳妇儿，你明年的时候你要提前把钱给我。好，提前，下次等到春天我就先把钱转给你。凉快了。凉快了，这样太凉快了，刚才热死了，你看都是汗。再开大点，好了吧？太爽了。爽了。好了，走吧。走了。